其实我们开始对性别的认知哦，跟以往老祖宗对性别认知不一样。以往性别认知是，不是黑的就是白的嘛，你不是男的就是女的。啊，如果有那种不男不女的，如果是有宗教就怎么样，这个打、抓来关、放火烧、丢石头。以前对于这个同性恋、同志啊，或是说这个变性欲的，就会遭受上不公平的待遇。这个知识越来越开放，然后医学的进步。精神医学的进步，他们认为说性别不再是不是黑的就是白的，这叫二元化。那我们认为性别应该是一个多元化，我们可以几个向量来分。什么叫变性欲？什么叫同性恋？很多人都把变性跟同性恋搞混，其实这是完全两个不一样的东西。有人变性了之后还是做同性恋，男生变女生，但是他喜欢的是女生。你们可以觉得说这是一件很奇怪的事情，但是根据我们的统计，大概每六个男生变女生，他的另外一半他还是喜欢女生，这个他是要变成一个女同志。女生变男生，他也一样有同，也里面也有男同志。所以这种情况就让我们认为哦，就是说在性别的议题方面，我们可以分几个向量来讨论。一个叫做生理性别，你天生下来你的解剖构造是一个男生或是一个女生，叫做生理性别。除了男生跟女生以外，有些荷尔蒙先天的一些问题，所谓的它同时有男生跟女生的 XXXY 的染色体，啊，或是有卵巢跟这个睾丸的器官，啊，这叫真性阴阳人。那有些这个外生殖器不明显的，这叫假性阴阳人。就生理性别来讲，也不是只有男生跟女生，它有介于男生女生之间的，我们叫 intersex， 叫阴阳人。那心理性别的话，就是属于你心理认知啊，你心理认知认为你是一个女生或是一个男生，这是所谓心理认知。那性别倾向哦，就是说你喜欢另外一个人，他的性别是男生或是女生，就是说你喜欢异性或是同性。那也有所谓双性，喜欢的是双性，就是你男生也喜欢，女生也喜欢你。那也有所谓的无性，他一辈子都不需要有性生活，也有这样子的。所以不是只有性别倾向，也不是只有同性或是异性。那另外有一个叫做外显性别，外显性别就是说表现出来的，好比说啊，这个人很娘娘腔，娘娘腔不表示他一定是一个同志，他只是表现出来比较女性化，这个叫做外显性别。那这几个东西都是独立的，所以你说一个生理性别是男生的，那心理性别他叫是女生，但是他的性别倾向是喜欢女生。所以他是要变成女同志，这样子的人还不少，我的病人当中也有一些，这个就是所谓我们现在性别多元化，所以比我们想象中要复杂很多。